就在悟空要掉落擂台时，弗利萨瞬间冲出狠狠一脚，将他踹回。虽然成功救下，但不得不说这脚多少带点私人恩怨。不过神经大条的悟空并不在乎，还请弗利萨一起帮忙。一直猥琐的弗利萨本不想掺和，但这事怪物突然袭来，而且不打悟空专打他，这惹得他怒火蹭蹭上涨。难道自己是软柿子不成？一声大喝，手中光波快速轰出与怪物进行激烈对击。这怪物不愧为第三宇宙的最强选手，很是聪明。见弗利萨不好对付，快速转身打向被击塔等人。 实力较弱的18号躲闪不及，一下被怪物抓到手上，直接就要被吃掉。这一刻，克林提着的器材终于放下，而不等大家整顿怪物，手中已经又聚出红色光波，一声怒吼，强力打出，在空中瞬间分散成无数小光波。众人被炸的是措不及防，赶忙回身各自抵抗。被击塔他们有实力的还容易些，可实力较弱的17号根本无法强顶，只好开启保护罩防御。但身体却被打得不断后退，怪物自然。 发现这点再次吐出能量向他攻击，这下他再也无法站稳，直接被冲下擂台。而就在这关键时刻，18号快速向他冲来。18号终于逃台，怀着18号的意志，17号调整状态，发誓一定要报仇。而此时怪物再次变异，竟逐渐长出翅膀飞向天空。这玩意究竟能强到什么地步？大家都不由冒出冷汗。只见怪物再次一声怒吼，一发盖亚能量炮凶猛挥出，看来是到决战的时候了。众人纷纷爆发最强能量。 见落在下风，悟空一声大吼，为大家鼓劲。 可怪物头上的能量炉也开始闪耀，能量再次提升，使得众人不断后退。同时，制造人的17号瞬间感知明白不能坐以待毙，再次抬起能量罩，请求大家一定先坚持住，而他不顾生命危险，直冲进怪物的光波。就这样，第11宇宙的选手全部落败。面对自责的手下开朗的界王神，认真对他们安慰。在大神官的宣布下，他们坦然的面对，然后被瞬间抹灭。 世話になってない。あらよ。就这样，擂台上只剩下第7和第11宇宙力量大会的最终对决终于开始。